我是凯莉。今天凯莉要用这些来做一下年糕汤跟炖排骨，是不是觉得特别好玩？那么现在就开始吧。凯莉，快乐一家。哦，这是什么？是不是水呀？怎么这么软呢？啊！哦，一点也不沾手。哇，声音真好听，还有泡泡，砰砰砰砰砰砰呀！哇，哇哦，好像鼻涕，好黏。不过话说一点都不沾，还真是神奇呢。哟吼，看看别的颜色的，进去。嘿，螺旋桨。再看看蓝色的，咻，哦，好像大海，哇，哟吼，哇，真的好像大海一样耶，哦，啊，对了，朋友们，一会儿制作食物的时候会用到很多颜色，现在凯莉来试着混合一下，究竟蓝色跟黄色混合在一起会变成什么颜色呢？一点黄色。再来一点蓝色，哇！黄色跟蓝色混合在一起会变成绿色，哟呼呼！再加上一些粉色会怎么样呢，朋友们？粉色加蓝色，哦，原来是紫色，当当当！哦，用粉色跟黄色试一下，混合，哦，变成了橙色，当当当，橙色完成喽！哦，现在颜色变得缤纷了许多。朋友们，接下来是橡皮泥，哇，好白呀！当当当，哦。哇，好像雪！哟呼哟！朋友们，这种橡皮泥可以用水性彩笔来调颜色。好，为你们展示一下。红色的爱心，哟呼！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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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来看看白色橡皮泥即将变成什么样子。哦，颜色变了，慢慢变成了粉色。在白色的橡皮泥里边加上红色，就做出了红色的橡皮泥。好，那就用这种方法多做一些。接着来做一下年糕汤跟炖排骨。不过先从哪里开始呢？年糕汤。好，这是年糕汤。年糕要做的长一些。这样弄，咻咻咻咻咻咻，我真的好像年糕呀！粗细要均匀，这可不是蛇哦，还是年糕。然后用细线把年糕切片。哇，这个真的好像年糕汤里面的年糕哎！要是不注意看，真的会就这么吃进去。用同样的方法，再多做一些。呀，好，年糕汤里面的年糕完成喽。大葱有好几种颜色，绿色、白色，还有黄色。呼呼，黄色弄好了，现在是绿色的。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，祝福大家新年好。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，祝福大家新年好。颜色不错嘛，哦，绿色完成了，我的指甲也是绿色的。大葱色，在白色的基础上来一层薄薄的黄色，白色的再放一些吧。
绿色的也要弄长一点。哇，真的跟大葱一模一样！哇，里面好漂亮！嘘，就是大葱本葱。要是把线弄成2条的话，会同时切成2片吗？哦，真的切成2片！噔噔噔，噔噔，好，大葱切好啦。因为大葱放一部分在年糕汤里，还要放一部分在炖排骨里面，所以多弄了一些。好的，现在再弄一些鸡蛋丝，黄色，先把它弄扁，然后再切的薄一些。嘿，嘿，真的跟鸡蛋好像啊！好了。哦，现在呢？好像差不多了呢。哦，对了，还有紫菜，弄一些黑色，哇，完全变成了黑的。现在我来切一下，用刚才切鸡蛋的方法，紫菜也弄好了。现在就来做年糕汤。首先，在碗的底部摆上一盘年糕，还需要一些水，就用这个吧。呀，哦，看看这个，跟真的年糕汤里的年糕一样，继续重复，然后再放一些年糕汤，呀，年糕，继续。好，现在放上最后一片年糕，当当当，哟呼！呀，汤快出来吧！再分一下，大葱，当，鸡蛋，然后还有紫菜。年糕汤做好啦！哦，朋友们，是不是跟真的年糕汤一样呢？哦，朋友们，年糕汤已经做好了，现在我们去做炖排骨吧。炖排骨！等等，我准备好了制作炖排骨的材料。首先要有排骨，先这样混在一起，做成排骨。呀，一定要做成方形的哦，朋友们。用红色跟棕色做成了排骨，哇，这是不是很像真的排骨呀？然后再简单煎一下，哇，很有层次感呢。哟，好厉害呀！我们再做2个一样的，biu biu biu。凯莉一共做了3个排骨，好，现在在上面贴一些肉，薄薄的，接下来。然后贴上，哟呼！哇，肉量越来越大了耶！为了肉的质感，凯莉要敲几下。哦，好了，肉，感觉好像哪里不太对劲。现在我们把肉贴在中间吧。哦，放在中间还是很漂亮的嘛。哟呼！当当，大排骨，朋友们是不是很像包饭呀？这可不是包饭哦，这是排骨。好，所以排骨要做的特别一些。弄扁之后展开，然后再完成喽。现在用这个橙色的来做胡萝卜。好，胡萝卜要切的厚一些。先揉成圆圆的，然后弄成方形。呀，胡萝卜，好可爱啊！嘿嘿，现在把炖排骨装在里面。不过现在还需要炖排骨的调料。刚才橙色的是怎么弄的来着？是
这两个吗？哦，好像是。相信凯莉一回。呀，黄色怪物出来吧！再掺一些粉色的，一定得弄出来橙色才行。快速混合，是不是特别的快呀？橙色渐渐出现了，在橙色的基础上，还要弄出些棕黄色。这个要怎么弄呢？加些蓝色是不是就能弄出棕色了？哦，你说什么？让我试一试。好的，不知道的做过之后不就了解了。呀，3种颜色混在一起，究竟会出现什么颜色呢？有点危险的。哦，真的变深了。朋友们，把3种颜色混在一起，多少还是出现了一些棕色。先把调料倒在里面一些，然后是排骨，今天的重头戏。这样，好了，接着把胡萝卜依次撒在上边，还有大葱。当当当，呵呵，当，炖排骨做好啦！哟吼！用史莱姆跟橡皮泥制作的年糕汤跟排骨游戏结束，哟吼！